欢迎收看最佛心幽默的财经节目《理财达人秀》，我是李兆华。好，昨天晚上才在讨论呢，到底美股有没有可能出现转折点？没想到昨天晚上就有两件事情影响到美股四大指数全面下跌哦。第一个就是我们看到，美国总统拜登不是去拜访泽伦斯基吗？照片出来，其实大家还蛮紧张，想普丁会不会反击？果然，昨天就说了，他要恢复核武试爆。哇，这句话对国际股市都造成了冲击，因为战争的风险似乎又跑出来哦。第二就是美国公布了 PMI 指数，也是高于市场预期哦。代表制造业还是很火热，奇怪，火热不是好吗？景气好不是很棒吗？结果美国就是怕这个哦，因为觉得只要景气好，就业旺，升息的脚步就不会停缓。好，两件事加在一起，美股跌了，台股今天虽然跌，但好像是弱中透强，尾盘慢慢的拉上来哦，跌144点。跌幅其实比韩股日股都少一点点，但是呢，今天两位来宾很有意思哦，同时有一样的看法，怎么说呢？就是真的要非常留意接下来的选股了。第一位是我们的 K 线之神朱家宏朱老师哦。其实朱老师在年后一直提醒大家，台股算是一个多头格局，但是今天一根黑 K， 其实朱老师有一点点担心哦，因为有一点点跌到他认为的关键转折价位，等一下会讲给大家听哦。但是朱老师其实哦，不要以为他是追逐风险哦，他今天带来的是非常价值派的观念。他常常强调，三四月开始会有很多的公司陆续公布股息，而这些高殖利率股市上以现行来看都有支撑有保护哦。今天会教你什么样的股票高档有点做头了要小心，什么样的股票其实有殖利率做保护哦。好，另外一位是我们的存股教父古鱼。很奇妙哦，他的殖利率被朱老师讲走了，那他要讲什么？他反而来告诉你哦，最近有很多的股票，你看军工哦、生技哦，好像都叫做题材股，可是大家都没有注意到，有些公司它的本业非常赚钱，题材只是一个催化剂而已。所以古鱼今天来告诉你，他反而在关注某一些有体质的题材股，不要被题材蒙蔽咯，它本身是非常棒的股票，到底在涨什么？今天告诉你哦。好，先来请教朱老师哦。朱老师上校退伍，所以对于军事真的很敏感，对不对？好，去年我们的俄乌战就已经开打了嘛，哦，好，真的对全世界造成非常大的影响。对，结果这件事情打了很久，一周年了，一周年了，说实话。人是健忘的，就渐渐有点好像不是很在意这件事情了。但是昨天晚上普丁说话了哈，他说他要恢复核试爆，对，感觉上这个战争的升温又来了哈。再加上美股的四大指数都呈现空头，可能大家没有留意，因为台股比较强，对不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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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好，转折点是不是出现了嘞？那朱老师，你现在以技术现行来看，反而高殖利率股的现行是比较好的哦。对对。我们来看一下哈，这个地缘政治啊，又制造的比较紧张了。是啊，那当然，因为俄乌战争其实就是苏俄跟西方国家在对抗。因为前一阵大家知道这个泽连斯基又跑到美国，跑到美国去了，然后美国总统又跑到乌克兰来了哈，所以这个态势好像大家都不愿意退让了，对啊，还要继续升高哈。那普京总统昨天他做了一个国情咨文的报告，报告了一个多钟头。那他里面有几个重点，就是有关核武控制的条约，他要暂停了，因为他当初跟西方国家签好了对核武的限制还有削减嘛，可是他看现在好像西方国家都越来越强硬了，只是这个仗不要打成核战就好了，打成核战就很麻烦了哈。那大概全世界经济要倒退不知道多少年了啊，就要倒退了。是真的很希望战争赶快结束，没错没错。但最近又是升温的，让人很除了他们这种政治地缘的在对抗之外了，一般的老百姓都是不希望有战争的，有战争总是老百姓最惨。对啊，老百姓最惨。好，那我们再看一下刚才讲的美国的就业这些数据了，经济数据、制造业的指数。那我们发现不得了哈，每个数据啊都比预估的要好哈。我们预估是这个哈，这个制造业的这个 PMI 嘛哈，都比预估要来得强啊。服务业也一样哈，服务很热，都比较强哈。那这个也是哈。那这样子的数据很可能就会让美国的通膨啊
再次往上走。对呀、那美国通膨往上走，那个美国的联准会的目标就越来越难达成了哈。那有可能大家也会想，那个联准会的升息啊，短时间可能不会结束，但是应该升息的力道应该不会这么强啊，就是一码一码的哈，在一个月两个月以后再看嘛哈。但目前来看，美国的经济啊，的确数字都很好。是啊，所以大家还是景气太好是利空哈，这真的是一个很复杂的状况。这是地缘政治的利空了、哈。那我都讲过，我是技术派的。我们回到技术面看。好，这些利空有没有造成技术面的这个反应？有没有嘞、如果有的话，我们以我个人来讲，我是相信技术派啊。它如果转坏就转坏了。是啊，我们短时间要调整我们的策略哈、好，我们看一下美国四大指数皆空。已经是空了吗，朱老师啊？当然，我们技术面看，这根不能跌破，一跌破这个头，然后这个底就变空头，它已经空。那我们上次也讲，道琼长期啊是一个三角收敛，对，一直讲嘛哈，对不对？如果往上突破，那就很好，对，就会有一大波，但是一跌破就会有一波。所以美国的道琼而且盘整时间很久，对啊，这个已经盘了两个月了哈、你看上面累积的这些头部了哈，那这个以后的压力都很重哈。好，那这个是美国的道琼哈，那我们来看一下纳斯达克，纳斯达克科技类股它也变空、就是这个前面低点不能跌破，所以就变成头头低，底底低了。对，我们很简单哈、你这样一画就出来了，是，对不对？高点低点，高点低点，它就是一个空头。这个变化怎么这么快哈？这一波上来是多头趋势，那么快就变空头了？这就是我讲的，你的技术面就是跟着趋势走。趋势最快的话，五天就会变，一个礼拜啊、上礼拜是多，这礼拜就变空，这是最快的。是，那这个就很久了，这个两个月才变的。对，那我们不管你是快变慢变哈，你像这边也是啊，这边是空头，对，这边就变多，转折，对，一二三四五六七天就变成多头，那现在呢变成空头，当然这是日线，所以这叫短空，好，短空啊、短线的空头哈、好，那一样喽，这个都一样的解释哈，就技术面来说都是前低跌破了。都前低跌破，四大指数都是，对，美国四大指数四大皆空。不过刚刚朱老师有特别强调，这是日线，对，短空，周线还没有，没有。好，我们每个礼拜来都跟大家讲，对不对？日线嘛，因为也是一样，在这边震荡嘛，对，对不对？其实今天我们比较强，我们有下影线哎，还没有变空头，我们还没有变空嘛，对不对？对，前面这个低点还没有破。因为收盘拉上来了，对啊，所以还没有破，但是有一个转弱的现象，就是跌破月线了。跌破月线是短期的啦，因为我们的月线角度还很陡，还在往上、它当然有机会拉上去、这个我们在技术面来讲，日线、它是有这个跌破月线转弱的迹象，是，可是换句话讲，明后天就不能跌了，明后天就不能跌了，好，你明后天跌这个就跌破了，好，就也跟美股一样转空头，对，所以就我们跟着美股的这个联动性来看、美股已经变空了，那我们今天是比较强，那换句话讲，早晚我们也要变空的，只是可以在这里会强几天，是，也许再强个一两天它就下去了哈，除非美股又转强，美股不转强，我们没有理由啊撑在这个上面啊，撑在这么高，所以大家心里面先要有一个知道，我们的大盘啊，短线啊可能会转弱了，它不像前面这么好了哈，看起来全部红彤彤的哈，那就要注意一下哈。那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就要来看一些股票了哈。就是所谓涨多如果破五均的，我们要获利了结的股票。对，先获利啊、因为你在这里，像这只今天收盘就跌破了嘛，而且跌破幅度也没有多大嘛哈。也就是说，你如果按照纪律，这边跌破，你是在这里买的，那你今天是获利了结嘛？获利了结。因为大盘你知道有可能回来的要跌嘛，那它就有可能会回来了嘛，那你就等下一次好回来，如果月线也没有破，你再来因为你的趋势会是比较好的买点，趋势没有改嘛，对、你还是继续做多嘛哈、那这样子这种股票你就检查一下哈、如果你手上也是这样啊，昨天前天都还沿着五均，但是今天跌破五均了，那你就先离开一趟。因为我们的短线趋势已经改了、其实这个 指标什么都在高档、都在高档，所以你今天这个 MACD 也缩小了，所以你就先卖一趟、不影响你操作嘛，因为你是获利的嘛，
对不对？好，好，那第二种股票呢，一样的哈，今天跌破五均，但是趋势改了，哦、趋势改了，好、哦、好，这里是不是跌破五均？对，所以这里有没有跌下来？有，啊、这里又站，这里又站上去了，它又上去了，那今天又跌破五均了，对，而且还把这个低点跌破，对，跌破了，嗯、哦，所以它是空头啊，它转空了呀，对，对，它不是刚才那个。刚跌破五均，所以朱老师，如果之前想要回后买上涨的人，也该离场了。要离场就停损、哦，要停损、对对对，好，你就要停损啊、哦嗯，短线先避险。我们讲，我们去卖股票，像刚才那一档啊，为什么要卖哦？是有两个目的，一个是获利入袋，对啊，保住获利；另外一个就是避开风险，因为大盘不好了，嗯、对，对不对？万一大盘一直跌，那我卖掉了，它又一直跌，你就避开了嘛，你的风险哈、哦。那这个也是要避开风险，因为它是空头。又加上刚好大盘不好，是，所以你就干脆了哈，我就认小赔了、嗯，我就避开这个风险啊。所以这样，因为这个也是一样哈，在这里的在这里就不好了哈，一直上影线上影线，表示这边一直有压。好，但是它也有军工题材，我们就不管了，是不是？不管，我们讲题材是、嗯、是基本面嘛。是啊。啊，但是题材面操作不见得有基本面。对对对，但操作是在技术面嘛。啊，好啊，你有题材，但是有可能你涨多了，或者在这里的卖压出现了、嗯，就可能技术面已经坏了啊。所以我们就先让，啊，让开了。如果你真的这个题材再发酵，那你后面再来嘛。对，这边转多你再做嘛。好、哦，这样子的做法你才会比较能够怎么样，随时有风险就避开。那再来我们就来说哈，那大盘现在不好，那我们的方向是不是要转一转啊？是，对不对哈？有的人就是股票卖掉了，没错啊，那一手钞票，可是想说好像不买股票很难过哈。钞票会咬人的、啊对对对对，钞票真的不能一直留在身上，对对 对, 对、嗯，晚上会睡不着觉，对不对哈？所以呢，在这一个阶段的时候，我们不妨去考虑一下高殖利率、嗯，因为在台湾股市的这个惯性来讲啊，我在前面也有讲过哈。这个二月、三月、四月就是高殖利率股的布局的时候，因为四五月就会容易拉一波，因为除息大概都五月。你看现在很多已经开始有公布这个配股配息了嘛，对不对？如果你的配股配息很高，殖利率很高，股价又不是很高，如果你股价高，殖利率就不会高了，对不对哈？所以你就可以考虑一下哈，在这个时候去找一些殖利率。高的股票啊，做一些短线的布局哈。不过殖利率高的股票的布局呢，当然也是有方法的哈。因为你还是要搭配现行吧。对对对，哦、要搭配。如果现行转空有高殖利率的，朱老师应该也就是说，殖利率高，结果你买的股价是在高点。对。啊，也许你看这个联发科啊，它这个殖利率有10%。对。而且它配你76块。是啊。哇，看起来无限好，对不对哈？但是如果你股票跌100块了，嗯。你这个殖利率还没有赚到就已经先赔了本钱了，对不对？你利息还没有拿到嘛，本钱就先跌了。其实今年有部分的股票会这样做一个跷跷板的平衡哦，对对，因为他们今年的获利可能比去年差，对，可是配息又很高，对，哦，大家怎么拿捏？很多这种啦，对，像我们像你讲的、哦、这个三者，这个就是。好、啊，航运股也是啊，航运啊，对啊，因为你配的是去年的，是啊，不是今年的，所以殖利率超级无敌高，对，可是企业的展望比较有疑虑，对，所以这种你要去参与配息的，你就要稍微的注意一下，嗯、不要去买到高点，嗯，那不要买到高点，那你一定会问我什么时候买，现在来了，大盘跌了，对，所以它股价会下来了，是。股价下来的时候，殖利率就更高啊，对，对不对啊？所以你股价下来的时候，在相对低点的时候，等一下我们都有图，有几档股票做例子哈。你在那里用分批买，嗯，啊，你不要第一次，不要一次就买，对，因为你是要配股配息，所以你的平均能够股价越低越好嘛，嗯、啊，那你就用分批买，是啊，我们就讲长荣或者阳明或万海都一样，嗯，它看起来现在不跌了，对不对？好像转强了啊，那你就先买一点，那万一跌破了呢？那跌破，跌10%你就再买嘛。哦、oh. ，对，但是也有真的好的啊、哦，真的哈，因为像这个联咏现在就是多头，还一直在走。对，现行是多头、啊。你可以去做短线操作价差。对，你也可以等到后面去配殖利率9%的殖利率。我们是用过去它的配息率哈来先估了一下哈，公司不见得有公布，大家还是以公布的为主。没错啦，因为我们高殖利率嘛，一定是要殖利率高的。对。那虽然没有公布啊，其实因为今年第四季都过了嘛，所以按照它的获利应该以过去的配息来推估，对对，应该可以估的不会差太多了、哦、如果说第一季就很难估了啊，也许下半年又赔钱，对不对？那现在我们估的这个应该
变动都不会太大啊。啊，那这些大家可以做一下参考，好，好不好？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啊，几档股票啊。好，刚刚、啊、这个真的是最近蛮多人在关心的，没错，因为殖利率都很高，不止万海、嗯、长荣、阳明都很高，对。对啊，好，我们先看技术面啊，它基本上它是出了底部了，就没有再破这个点。技术面是好看的耶。对，就是我们讲嘛，这个就是两个底在这里。对。但是还没有变多，还没变多，因为中间的高点还没过。嗯。好，那我们就讲你要去做这个殖利率高的啊，那现在的股价还没有往上走嘛哈，那你在这里可以买，因为你是做殖利率哦，不是买了明天要卖的哦。好，那万一这个地方跌破了怎么办呢？好，假设这个地方我们看起来大概73块，好，那再跌个一层嘛，啊，大概60几块，大概就前面这个低点，啊，你在这个60几块，你再去加码，啊，那这样子再下去应该几率就不大了，啊，你这样子分批往下去买，买了以后你就等着，那如果它真的不涨哈，就说因为明年产，在今年的展望没那么好嘛。那至少它的股价平均大概就在这里，那你就去赚它的股利了、股息了。那如果它真的走好了，或者是这个题材发酵了，大家就开始追了，哎，那你就赚价差，你就可以去赚价差。那基本上像万海、像阳明哈，如果你有赚到价差，那我是鼓励你去赚价差，而不要参加配息。好，等于除息前已经有所谓的除息前行情，对对对对对对，赚这个就好了。没错啦，比如说这个除10块嘛，你除息前都涨到100了，你都赚20-30块了。是啊，那因为我讲这种股票明年不太容易填息，是，不太容易填息、嗯、啊。好，这是一类了。好，这是一类哈，给大家一个方向。像中非行真的涨得不一样，不一样，空运承揽差很多哈、嗯。对，这个股票第一个它也相对在低档，可见的我对这个族群有一点时间没有看它了。好，对哈，立刻来看。第二个当然它是一个多头，对啊，昨天其实哈、是回档又发动了，大概不会跟航空股一起吧？刚好今天大盘不好、是，但是它也没有大跌哦，嗯啊，它早上还涨了哈，那最后跌个6毛钱，小跌、跌个6毛钱。好，那这样子的话 OK 了哈，因为你可以就在这个附近，因为这个是它的一个形态嘛，是，你在这边买。那如果有价差，你就赚价差。那如果真的在这里就是很牛啊，就不涨，那你就去配股配息。好，因为它很安全哈，它的殖利率也蛮高的、所以这只股票是蛮适合的哈，因为它底部也放过很多量，也就是说很多人提早已经在这边布局了啊，涨就赚，不涨就配息嘛。啊，因为你如果在低点买，你的殖利率就更高啊，所以这只股票是还可以去追踪。好，伟创，好，大型代工股。那伟创这只股票，我们看图就知道，它横向好直哦，对，进可攻，退可守。是，今天没有跌哦，没有跌。对，它这个线根本就还守在月线哦，所以这个方这个很简单哈、也就是这是低点不要破，是，这是高点呢，破了就买。好狭窄呢，它这个叫狭幅盘，真的有够狭幅，或者叫三线纠结，是，那突破你就去买，好、你大概就可以赚到价差了。对，但是如果跌破呢，你就等下面的低点开始去分批买，好，赚殖利率。对对，赚殖利率哈，所以这支股票基本上来讲是比大盘好，是、而且基本上它这个业绩啊、题材啊、这个殖利率都很好，所以可以去追踪的。好，亚尼来了，跟台泥也长得不一样。那这次我们就讲过，这个就是一个传产的，因为它有集团股交叉持股的关系，获利比较稳了、它获利很稳，这个每年大概配3块，跟台泥一样，台泥以前大概都是配3块、那现在因为台泥转型的关系、所以去年的获利没有这么好，那我们就暂时避一下，等它以后转型成功啊，获利好，我们再考虑。因为我们讲是，我们是讲殖利率嘛，哈，除息嘛，哈，好，那它就比较稳定，所以它今年还会赚3块，是，配3块。如果配3块的话，你看这个40才出头，所以殖利率哈。那第二个，它也是一个多头架构，你要做价差也可以啊。现在在高档不要追，回后买上涨，你大概买在这个地方，殖利率也很好，往上涨你也有价差可以赚。因为你只要涨过超过3块嘛，就比你要等到它除息啊、要划算了嘛，哈、所以这个股票各位也可以去考量一下，好不好？好，它也是有集团股的特性哈，亚东集团其实对配股，这个就是纯粹对纯粹是殖利率跟
这个纯股的哈，这个就是纯粹的，是好不好？好，那今天给大家的建议，因为今天的大盘有些变化，是很多人可能会有些手慌脚乱。好，刚刚朱老师真的叫做细腻的解说哈，帮大家想到很多的面向哦，例如说是短空，但周线本来就预压哈，所以大家心情也不要太慌乱。但是高档要获利了结的还是要做哟。那低档你觉得还有高殖利率的哇？今天朱老师也讲得很详细，到底该怎么操作？等于各种方法都帮大家想清楚了，只是各位要吸收起来哈，这样子的话可以趋吉避凶，保平安咯。好，广告回来，有意思。古鱼要来告诉你，最近涨了很多题材股哦，军工的、生技的、电网的，你会想说，嗯，好像都是题材嘛，跟古鱼有什么关系？他帮大家做好研究了，有很多它的基本面哦，强力成长，过去的价值也很可观哦，绝对不是涨题材，到底是谁呢？好，今天两位达人的角色扮演有点互换哦。朱老师在存股 debug， 股鱼要来标股在线等哦。最近有很多的题材股，其实不管大盘的涨跌哦，它默默走自己的路。那很多人会想说，只是题材啊，又还没有真的打起来，军工涨什么啊？电网不是明年才有获利入账吗？好，股鱼做价值研究的，已经帮大家都看好财报了，有很多的股票本业本来就很赚，好不好？题材叫做锦上添花哦。好，刚刚朱老师其实已经好一口气包了现行基本面，对不对？是。好，鼓励题材避险。是。那不晓得你来要干嘛耶？我今天来抢他的生意的。抢什么生意？他把我的基本面、殖利率都抢走了。对。我今天来抢他的标股。标股，题材股。对啊，是不是？我们以前在讲题材股的时候啊，其实我们常常会想到啊，他是不是原本是一家很烂的公司？对。然后呢，沾到题材之后，鸡犬升天。没赚钱。啊，没赚钱。转机股。给你个大涨一波，没出货你也在涨，所以以前啊，题材股啊都会跟那个转机股啊、投机股啊，对，画上等号。是啊，来，我今天来跟各位讲一个吼不一样的概念。哎呦，这三个哦，闪过去，好，没关系，没问题，好。那我们在这边的话呢，帮各位来做一下整理哈。一个呢叫做报复性消费的题材，对，好，这个就是餐饮啊、餐饮相关的类股啦。好，那一种的话呢是在疫情过后，对，突然觉得身体健康很重要，对，哦，然后呢，保健食品卖得非常好，不是医美很重要吗？啊，没有，对啊，口罩不用戴了，赶快打个雷射线。那个医美是下一波，口罩拿下来之前的话呢，那个玻尿酸啊、肉毒啊，赶快打一打，赶快打一打。这个可能是下一波题材哦，哦，好不好？啊，那个保健重视身体的话呢，生技医疗相关的。好，哦，那还有一个就刚刚那核爆那一张画面，哦，很惊人啊，嗯，啊，中美角力啊，真的中美角力，这个台湾要自立自强啊，所以在军工股的题材的部分，它也开始啊有一些消息面出来了，哦，那将那个缺电啊，比如说什么台积电要设什么三奈米厂、一奈米厂，把一个区的电力都吸光了，那怎么办呢？哦，那当然了，缺电就是怎么去做改善嘛。对，哦，所以呢，缺电的部分怎么做改善的话，就有个电力相关的概念股就跑出来了。哦，不是说不要叫松鼠小鸟飞过去啊，没有没有，那个的话呢，应该是跟纤维纺织比较有关系，哦，怎么把渔网做好一点，让它不要来骚扰我的电缆哦。那还有一种的话是最近也是很夯的哈，哦，那个破坏性创新的，哦，这个啊 ChatGPT 的概念股是那概念股哈，哦，一定要帮我记住一件事情是啊，我如果要做投资的话呢，你一定好，会有个基本的选股建议。首先第一个，你最好要挑那种啊，就算这个题材拔掉，对，它也是很赚钱的公司哦，這個，本来就很赚钱，它本来就赚钱啊，对不对？所以你有题材只是加分，对，没有题材的话呢，我还是可以靠我本来的那一块继续成长的哦，这个买起来比较有保障。就古鱼本来就很帅，内涵是加分而已啊。对对对，不是，不是，不是，我本来就很帅了，我穿了衣服之后又更帅了。但是呢，我那个衣服换掉，换居家服，你还是觉得我很帅，这样子就对了，好吗？哦，那还有另外一种的话呢，你要避开啊，它已经被人家当成是题材股了，对，可是营收没有表现啊，营收不管是题材类或本业都没表现，都没表现的烂货，这个就不要去碰它，好不好？还有另外一种的话呢，确定订单到手的公司，我怎么知道订单有没有到手？人家会公告嘛。可是公告的时候股价已经喷了，像雷虎，那又怎么样了？那他那个订单后面营收进来之后，再给你喷第二波不就好了吗？哎呦，哎呦，对不对？干，那个投资题材股的概念就是这个样子。你在骂脏话吗？没有，不是，不是，不是，那个是
弃婴，弃婴，好不好？弃婴，好不好？刚刚我注意到标题哦，是是是，龙鱼混杂，是，吼、哦。谁是龙啊？谁、這個、是鱼啊？不是龙蛇混杂，为什么你来片龙鱼混杂？要给我个面子嘛，对不对？跟我混在一起，哦、当然龙鱼混杂的话，有些是好东西，有些是坏东西，你要记得把它给挑出来。是，所以呢，你看我这边呢，帮各位做了一个整理，好，在这么多题材股里面，有一些呢。他确定拿到订单的，有一些呢是本质呢其实还不错的、我帮各位做一个整理哦，像这些啊、哦，这边都是龙、是不是？啊，对 对，这边都是龙的、我都帮你整理好了，好不好？坏的没有在上面，哎、欸，对对对，坏的，当然里面可能还是有一些好的，但是你知道版面有限嘛，好、哦，没有办法全部都上来，好、哦，比如说像雷虎的部分呢，欸、最近很飙嘛、对不对？可是人家飙的有道理啊，因为呢国军。跟他正式签署了无人机采购合约，可是他自节一月的 EPS 还没有赚钱哦，因为订单还没有灌进去嘛。所以可原谅。对，可原谅、而且呢，这个军方的这采购合约不是采购一年而已，对啦，是连续采购好几年、所以就一直喷涨停了。对，那像那个八冠的部分的话呢，哎、他是说他的这个 TPU 的机能部对打到军队里面去了。然后它的整个那个业绩营收的部分，看起来非常漂亮。其实去年 EPS 超高哎、对对对、去年 EPS 超高。对，有人就讲说啊，那就是因为它刚好呢，它的布料被军队买了嘛，对啊、所以它那么好的一个表现，俄乌战争，所以它的防弹背心拼命冲啊，往战场去了。没有啦，想太多，我待会跟你解释，你就知道为什么了。好，那另外一个的话，像汉翔的部分，哎，它有接到那个 F 十六，有这个我们都知道 那比较特殊的是这个龙德造船的这一块。好，那造船厂的这一块的话呢，其实那个国建国造的部分啊，之前好像都在讨论嘛，好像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有要做。然后呢，好像呢国军那个订单呢预算没有真的编列下来，但是我们最近的了解的话是这个样子哈。那个国军国造的部分真的下定决心了，是，而且呢订单下来了，对，所以像以这间公司来讲的话呢，它目前在手的订单就有超过100亿元，好，而且它真的有营收啦，哈，6亿了，对对对，它是真的有营收的，对，而且呢它在公告上面的话呢，好像确实已经是拿到订单的，是，所以它就目前来讲的话，军工类股看起来都有订单在手，那至于电网啊，电网的这一块的话，其实它是跟工程比较相关的，是因为台湾确实长期都有缺电的问题。对，哦，那像那个电网的部分的话呢，像在去年台电，它有提出一个强固电网的一个计划。是，哦，那在这个电网计划里面的话呢，它是一个哦非常大金额的一个订单。哦，那台湾的话就有几家专门在做重电工程的厂商才拿得到，才拿得到这个订单。哦，那你知道吗？通常啊，这个有这个字的中。大家都知道嘛，关键字嘛，不是应该台吗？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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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为那个以前的统治者前面是有个中嘛，对不对？好是是是，好不好？所以你只要看到这个中有中字类的有没有，都跟政府的关联性会比较啊强连结一点。对啦，所以这个订单放下来的时候有没有？哎，就是那几家拿走了嘛，对不对？而且呢，以他的订单来讲的话，他确定了已经拿到连续3年的一个订单了，所以像。我们在上面列的齁，大概就是跟这种军工啊、电力的，订单已经确定有了。好，生技的部分的话呢，则是一个比较预期齁，它会有这方面的需求会上来。好，所以我们这边呢，帮各位做了一个整理啦。等于这张表上面的题材股，其实它有 EPS 做加持，也有订单真的进来。对对对对。好，等于它的本业跟它的题材，它是有 match 的哦。对对对对，那这种有 match 的公司的话呢，你去做布局啊，我觉得。保障的程度会比较高啦。这张怎么那么满呢、啊？对啊，你要跟我们讲什么？讲什么吗？我们要来一一的帮各位解释一下、有些公司呢，它真的是有本质的。你不要以为说题材股都是一堆烂货集合在一起。是，然后我没这么说过啊。来股票市场里面在骗投资人的钱，这你讲的、搞错喽！千万不要这个，不要这样子想哦。好，比如说呢，像那个最近很夯的这个1342的八冠，八冠，你最近听到他可能讲说哦，因为他。要出货防弹背心，防弹背心什么飞机往下滑的那个滑道，对对对对，想说机能布料，想说呢，这间公司就是以前默默无闻，然后突然切到军工股，
一飞冲天，你知道吗？台股市场最喜欢这种题材的、一家默默无名的公司突然接到一笔超大的订单，然后从此呢，吼、哦，跃上枝头变凤凰，这故事激励人心啊。对，但是我要告诉你，八冠不是这个故事啊。那是什么故事？啊、你看哦，我帮各位整理一下，我从他们公司的法说会的资料里面，帮各位把这些营收成长的图。帮你给截出来了。好，因为它是2020年才挂牌上市的，对对对 对，所以它的过去轨迹，如果以上市以后来说，并不是那么明显。对，不明显。可是呢，我们如果从拉长更早以前来看的话，你就会发现，其实这间公司它从头到尾都专注在 TPU 的这个材料上面。TPU 啊，怎么去做一个拓展上面的应用啊 ？TPU 是一种。晶能纤维布的一个喷在上面的一个材料、那喷上去之后的话可以让布料本身变得更轻，然后呢有一些特殊的功能、那你看哦，它过去的整个营收的部分的话，你有没有发现好柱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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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越赚越多，稳定越赚越多。对，它是整个稳定的、一路往上走、而且呢，它大概每隔3年到5年的话呢，它就会切入到一种新的应用领域上面去，是持续有做研发，持续拿到新订单的。对，也就是说，它靠着 TPU 本身的一个材料的技术优势，对，然后不停的去扩张它的一个应用，所以。在公司的资料里面看到一个非常夸张的一个数字哦，来，营收的年复合成长率高达 23% 的增速成长，所以它在过去本来就是一家营收持续成长的公司嘛，对不对？而且你帮我注意一件事情哦，请问你有没有看到军工两个字？有没有看到防弹背心两个字？有医疗、户外产品、航太，航太沾到一点点边，一点点好，又有到医疗了哈。啊，医疗逃生滑梯，滑梯嘛，对不对？这跟航空比较有关系吧，对不对？航太也有沾到了，那一点点而已啊。所以你它的主力从来都没有在军工上面啊，是不是？它原本就是一个专注本业的公司嘛，只是不小心被军工哦给它硬扯在一起了嘛，对不对？而且你看啊、我们在看它的。整个那个营收项目的分批统计上面来 看呢、你看啊，这边户外是黄色，户外类啊，医疗、医疗工业、救生，你会发现啊，人家根本就没有把军工放在里面嘛，打仗也很多在户外啊，是不是啊，打户外、所以你说那个户外全部都算军工吗？没有啦，所以你说放在工业可能还比较像一点吧，是不是？户外是占最大比重，对的，户外占，所以。它基本上呢，它在户外的机能布料的出货量是最大的啊。军工的部分呢，事实上可能跟你想的不一样，是它的比重可能是零哦。零啊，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啊？因为啊，根据呢公司发布的消息指出，对，它在2022年 Q4才开始出货啊。好歹去年第四季有出货，可是有了，可是。那个比较详细的资料的话，听说是11月过后才开始出的哦。那人家12月有营收啊，12月有营收嘛？好，那占得到1%吗？可能0.几%而已吧，是不是？所以你看，你如果把军工这个题材拿掉，它本来本业就成长的啊，本业就很好了啦，是，本来本业就很好啦。所以你买它的话，与其你说你在买它的军工。的题材，不如说你是买它 TPU 的一个成长、这是一个、概念上会比较正确的。而且你看哦，我们呢如果把它过去的整个财务资料的轨迹、用评分的方式来做一个呈现的话，对，然后我跟你讲哦，你看我们刚刚讲了嘛，2022年 Q4 才拿到军工嘛，是，对不对？那你在这个是到 Q3 啊，那你看哦，这个 Q 在拿到确定拿到军工之前。这公司的财务本来就很好啦，就还不赖。是啊、所以你就算没有军工 ，so what， 又怎样？有军工就100分了，你看他从80、90，对不对？对对对对，有军工就100分了，对不对？是不是？没有军工的话呢，也有90几分啦、好不好？这个就是什么概念？好学生、然后呢，你再给他多一张奖状的概念嘛，是不是？黄袍加身、黄袍加身嘛。但是你说没有黄袍，他的实力就不见了吗？没有，他还是很有实力的公司。哦、所以呢、以八冠这间公司来讲的话呢，看起来是军工股，实际上呢，你买的是他 TPU 整个那个成长的一个动能。所以我们这边呢，帮各位做一个解释、那另外一档的话，比如说像中兴电，中兴电涨好多了呢，涨好多。可是你知道吗？他之前刚切入电网合并的题材，台电还没有开始
找他合作之前，我们以前在达人秀就讲过了。其实他是价值存股者，还蛮容易分享到的一家公司。对，而且呢，那时候大概都40-50块钱。我们那时候讲的时候大概45块钱左右。对，对，好、哦，那现在的话呢，他的股价已经来到90几块。有涨、哦，大家才有兴趣了。这个没有办法啊，就这个样子啦。可是呢，你看哦。当然，它现在被列为是一个电网合并的题材嘛。可是你说它的本质不好吗？没有，它本质很好哦。你看哦，它从107年，我们把最近5年资料拉出来看哦，哎，它每年的净利一直在成长哎。对，你说它那个电力还没有切入前，它本来就在成长了耶，等于还没有拿到那个大订单之前，它就有非常好的本业在成长。是没有错哈、哦，所以它本来呢就是一个已经在成长的一个公司的话，那你基本上。你买起来的话呢，你不感觉到非常的安心吗？而且你看哦，以中兴电来讲，它是一个做工程服务的公司。对。那你以为它只有电网的一个题材而已吗？没有没有，我跟你讲，以后有两个题材呢，也会提到它的名字。什么？我都先帮你做一个预告了。好。哦，比如说讲在前面。讲在前面哦。哦，2050年哦，净零路径规划。什么东西啊？最近不是在炒吗？那个要做低碳排吗？对啊。然后呢，以后会课征碳税吗？是啊，所以很多传产都很精啊。在呢，开始在做一些转型的动作了嘛，对不对？哎，不好意思，人家已经成立一个专门的部门，专门来做了那个净零排放的一个工作哈。别人损失的钱，原来是被他赚走了。千万不要这么说。所以什么中钢啊、台泥啊，你如果之后有这个方面的。找他算账，就找他了嘛，对不对？他就会帮你来做一个 service 嘛，让你呢可以去。我说找他算账被他收钱了。哎，没有啊，你要做转型，难道不用付一点工程服务的钱嘛，对不对？而且呢，你看哦，他除了这个净零的部分之外，还有一个最近很夯的题材，事实上他也有，你知道吗？哦，氢能源。哇，我跟你讲，猛了，氢能、储能、氢又出现了，对不对 ？EV 电动车、再生能源，啊，对不对？不是全包了吗？对嘛，就跟你讲，你接下来这几年只要跟电有关系的题材，中兴电放在你的口袋名单就对了嘛，一定全包，是，一定全包。而且呢，更重要的是什么？你知道吗？是什么？它有一家很著名的子公司，那个你如果那个出国的话呢，都会用到它的服务。来猜猜看是谁？很有名的子公司，出国会遇到它的服务？出国你几乎都会用到它的服务。想一下，想一下，想一下。啊，电子茫然对不对？电子通关类的吗？没有没有，不是不是，是不是啊？他的子公司叫做嘟嘟房。嘟嘟房，哎、我们制作人在旁边都惊呼吓到了吧，对不对？嘟嘟房是他的子公司哦，是，你去停车啊，付了一大堆的停车费啊，干嘛的话呢？都被他收走了，都被他收走了。有没有很过分？是不是这家公司怎么这个样子？什么钱都赚，工程钱也赚，民生钱也赚，过分啊，好不好？但是你看哦，以这样子一间公司来讲，我们一样哦，你把它画成一个财报的综合评分，你来看它，你说它的电力题材是最近发酵的 ，OK 嘛？可是呢，人家在之前财务的体质就很好了呀。等一下，它最近变差了耶。你知道为什么吗？分数变差了，你还推？这个就是台电造成的问题。为什么？因为台电不都牺牲自己照亮别人吗？自己亏一屁股。不是啊，你是接工程订单吧？对。工程订单有个很奇妙的特色，钱你要先出啊。入账时间。对，你会有个入账时间问题，就是说你先接了这个工程订单，你要出货，你要接这个工程，不好意思了，这个钱你要先出。对。好，所以呢，我们有发现呢，以中兴电来讲，它最近因为接了很大量的一个公共工程的关系，所以呢，它的负债比有变差的一个迹象。你的意思是政府还没给钱？对，没有错，他还没有给钱、啊哎。我的6000块也还没拿到啊。对对对对对对对，就因为钱还没拿到嘛，所以呢，他才会说，哎，看起来好像有下降的一个趋势。对。不是变坏了哦，它反而是在下降的过程中赚到更多钱哦。是。哦，因为这个就是那个工程公司它的那个财务报表跟别人长得不一样的一个地方哦。这个是一个mega，我们要学起来。对对对对。还没拿到钱。还没拿到钱，等拿到钱之后，你发现它的财务评价上升，你个美户啊啦。是。当然，我们刚刚讲了这么久，我觉得你好聪明哦。怎麼了？我刚一边听，我没机会插嘴啊。是是是，我就是在想说，但是涨很多之后，我们还是要注意啊。你是价值选股，是是是，它的股价有没有已经离开它的价值了？这个我们要帮忙评估的啊。啊，有啊。我们讲那么嗨，全部人明天开盘就去买了啊。对啊，因为已经全部都脱离价值了。好，笑那么高兴干嘛？
解释一下，回到什么样的区间，你觉得它的价值跟它的题材是可以 match 在一起的？基本上呢，我们会跟观众朋友做一个提醒哦。你要题材股有一个很大的特色是什么？什么？就是呢，营收还没有实现，获利还没有成真，但是股价先喷出去了。喷了。那你股价如果喷出去，获利还没有实现，这个时间会发生什么现象？大起大落。你的本益比呢会暴涨，本益比很高之外，股价的波动会越来越大。对，股价波动会变大。所以你看哦，比如说我们刚刚讲说，哎，八冠这间公司，它以前的获利好不好？有啊，它本来获利就很好啊，每年的营收呢，就算没有军工股的挹注，它的营收的获利动能，那每年20%以上的一个成长动能。可是你看哦，在题材股灌进来之后，好不好？哎，你有没有？来，给各位看看。好，有没有发现、线比较不明显？我们帮它画一下，好不好？本来线是这样子走嘛，然后呢，题材股一发酵之后，股价喷出去了。可是获利还没有进来哦。对。获利还没有进来，所以你看，你如果现在在这个时间点，你想要呢去做所谓的八冠的一个布局的话，我会跟你讲啊，你可能买很贵啊。哦，你可能是买在一个很贵的位置、哦。要回到这个吗？绿色区间吗？15倍左右。好。那事实上呢，我们在看它的这个整个线图的时候的话呢，我们会给各位一个建议哦。如果它可以回到就你刚刚那个赵华讲，看它回到那个15倍以下的时候有没有？你在这时候去做一个买进呢，会是一个比较好的时间点，是最安全的啦。哎，再不然可能就是接近上缘，对不对？对对对，就是你尽量你能够买在下缘是最好的。当然有时候哦，投资朋友会有个观念，就是说老师啊，你跟我不对啊，你说它的最下缘在这里呢。而且离着真的很远，对对对，以现在的股价160块左右，对对对，离很远。当然说，你说呢？是不是我坚持到最低再来买，可不可以？可以啊，你要等啊，对不对？那我们一般在做投资的过程里面，其实我会有个观念，就是我不一定要买在最便宜，是，可是呢，我希望买在一个比较合理平均的位置上面。对，所以你看哦，今天本益比在整个河流图最上缘的时候，你有没有可能买在一个便宜合理的位置？黑起波扣脸给打击吼，所以你反而是吼，它可能回到绿色这个河流的时候呢，才是它过去轨迹里面比较合理的一个价值区里面。所以今天呢，我会跟观众朋友做一个提醒哦，你听到题材股的时候啊，注意两件事：第一个有没有本质，是；第二个的话呢，股价有没有出现过热的现象。如果有本质，但是股价过热的话呢，啊，等一下啦。不要猴急嘛，对不对？股市天天开盘，总有机会会给你买到便宜合理的股价的。好，这边非常谢谢古鱼详细的解说。好，所以即使古鱼帮大家做了研究，有题材的公司也有本业，但最好的做法是什么？就是把方法先学起来，因为这些好公司他们过去就很好，可是股价评价就没有给他很高啊。我们说中兴电40几块讲，可是他没有在喷的时候大家就不留意，买在40几块现在就是高枕无忧，也不用急着停利停损。好，所以呢，提前做好研究，题材来了叫做锦上添花，我觉得这个是最重要的哦。今天非常谢谢两位来宾，还交换身份，但是呢，无一都是想要告诉大家，有时候研究股票的本质，了解风险的所在，其实是本节目一个最重要的核心宗旨。那希望今天理财达人秀对您的投资有帮助，我们明天再会咯，拜拜。